刚刚的就叫五月雨啊，刚那首就叫五月雨。真他妈小白菜。停，不要再 emo 啦，不要 emo，要开心，要开心哦。还不舒服。我这2天的手肿了，所以暂时没有洗头了。等过2天，你看我的手又肿又红的，还蜕皮了。过2天吧，过2天洗头，让我的手恢复一下。
就是有的人就会恶意推荐一些搞怪的、一点都不助眠的歌曲，会把人吓一跳的那种，比如说 DJ 之类的。所以从那天开始，我就再也不听粉丝点歌了，就按我自己的来。所以我们直播间不点歌，我们直播间没有点歌环